嗨，大家好，欢迎来到频道，我是环。近期的电脑硬体圈，因为全球晶片供应短缺，加上虚拟币矿潮的影响，已经进入黑暗期好一段时间了。有时候真的恨不得虚拟币崩盘的一个矿难哦，然后显卡矿渣当释出，3080跌到回收价，这样我一定一次买个十张哦，连我阿妈电脑都支上3080。所以基本上，除非是本身自有显卡的，你可以买便宜的矿渣来组装，不然目前真的不适合主要显卡的电脑。不过撇除显卡的话，其实还是能组电脑的，毕竟周边零件货源都算充足。除了那些高容量硬碟之外，因为被拿去挖其他币了。那今天就是来跟大家分享15000元预算的高 CP 值电脑怎么组。那就把刚刚去桌子来开始。依照我们今天的预算，并且零件都是全线情况下，在电脑的定位就会比较偏向文书以及基础的娱乐需求。不过因为预算也比较充足，并且不加装独立显卡，处理器的预算高了一些。所以它可以比那些入门的文书电脑有着更高的性能以及外的扩充弹性，比如你可以拿来打个 LOL， 玩个欧卡2，或是要做 1080p 的影片剪辑、2D 绘图还是修图，对它来说都是相当轻松。那未来只要加个显卡，就可以摇身一变，变成一台中阶的游戏电脑，可以畅玩所有的三类大作。那这次的配单我会分成极限取向的客家派以及前瞻计划派两个方向。客家派就是你希望最低的预算来达到同等不错性能，不过会牺牲一些对外的扩充性，而前瞻派则是性能跟客家派相同，虽然价格高了一些，但我们把预算放在更好主机板以及电源，来确保未来有充足的扩充性。有看过我之前影片就会知道，我会非常强调规格弹性，配单没有绝对，只要是适合自己的规格，那就是一张好的菜单。那我们就来一一看一下零件。首先 CPU 的部分，这我选择 Intel 的 i5-1400， 虽然这次的11代 i9。被笑说是浪费沙子的自行之作，但 i5 处理器确实是可以入手的。1400的售价5400块钱，6核心12执行序 ，Rocket Lake 架构，14纳米制成的优良协同，单核时脉可以到 4.4GHz。不过重点还是它自身所搭载的内显 UHD730。现在是显卡荒的时代，有内显处理器就显得特别珍贵哦。没内显又没显卡的话，除非你是有钻研过冥想显卡学，可以透过脑部来做连接。像我自己就可以冥想到 16K300Hz 的画面，不然基本上你还是需要显卡的。那1400最大的优势还是在于它5000多元的价位，你能买到6核心、游戏性能强劲，并且内显效能还不错的处理器了。从国外媒体的评测里可以看到，它比前一代1040有所进步，并且在部分游戏中还能接近 560X。那 AMD 那边 560X 性能好，可以超频，但可惜是没有内显，而且它的价格也不是同一个档次。560X 要价9000块，已经是外媒极具的等级了。然后矿渣部分虽然是便宜，但 i5 大多都是不带内显的 F 处理器，不然要么就是上7000到8000块的 1070K。那140的 UHD730 拿来娱乐很好用，比如它就能完美应解 YouTube 影片，并且性能也比前一代 UHD600 系列要好，算是现在最适合做影音娱乐的内显了。那至于要不要上1500换上更好的750内显，我个人是觉得没有必要。因为价格贵1000块，都快可以买矿渣 IC 了。加上 UHD750 的性能，也不是说比730强到哪里去，编解码性能差不多。要玩游戏的话，等之后加装显卡还比较实在。所以选1140我会觉得比较划算。然后散热器的部分用原厂内附就好。顺带提哦，这是我第一次摸到黑化版本原厂散热器，外观上还蛮不错看的。底部是铜底，并且有附带散热膏。那如果你对散热比较要求，嫌原厂风扇阳春，声音又吵，那你可以再考虑加购一颗塔扇，像这种主流级别的湿热管塔扇，就能把 i5 的温度压得很漂亮了。以我自己经验来说，假如你日后也要这样显卡的话，因为显卡的热气往上飘，往往会去影响到 CPU 的温度。这时候如果你用原厂扇，它那个转速就会时常飙高，还蛮吵的。那把它更换成这类型的塔扇，就可以有效解决这个问题。在主机板部分也是重点，倒不如说它才是今天的主角。这里使用的是 B560 晶片组的板子。B560 最大的重点在于 ，Intel 总算是把在宇宙 Big Bang 事件之前就该下放的记忆超频功能放到 B 系列板子上了。啊，终于啊！之前我就有测试过，如果显卡及 CPU 不满载的情况下，高频记忆体对游戏的表现是有帮助的。不过最实在的还是使用 B 版的玩家，终于不用再被剥夺人权了，也可以玩看超频记忆体。只是还是得讲一下哦。Intel 拜托别这么小气，都下放机体超频了，为什么不顺便连初期超频都给一给，就是要死拖活拖的。
那主机板部分，这是微星奈寄来两张 B560 的板子，分别是 Micro ATX 的 Bazooka 以及 ATX 的 Torpedo， 翻成中文就是火箭筒还有鱼雷。虽然我还要特地去查它发音怎么念，但微星奈这种军武的命名，搭配这种少见的墨绿色外观，我个人是觉得蛮帅的。那这两张板子除了大小不同之外，它们的价位以及扩充性也不一样。我们接着来说，先回到刚的配单，如果你是属于要节省预算的，并且未来没什么扩充升级的打算，那可以考虑选择入门的 B560 即可，3000内可以解决，甚至 H510 也是可以。轻中度使用的话，供电算足够，并且机底还能原生支援3000的 MHz， 价格会再更便宜一些。不过如果你是想要保留占未来的空间，那多加一些预算升级贵一点的板子，你会获得更多扩充空间。比如把预算加个100块上 B560 M Pro VDH， 那扩充性及规格上就会好很多。像是机体有4槽，支援到 128G 的最大容量，那 CPU 的 VCore 供电升级到5项，用上2盎司的铜以及6层板。M.2 槽部分增加到2条，并且第一条是直连 CPU 的 PCIe Gen 4。虽然 B560 晶片组本身支援直连 CPU 的 M.2 SSD， 但要注意的是并不是每张板子都会配备，毕竟成本比较高。有些入门的 B560 就不会给。那 PCIe Gen 4虽然目前还不普及，但在未来势必会是主流。如果需要的话，这部分就可以替自己保留一些扩充性。那顺便提一下，微星的 Z590 和 B560 主机板，如果是有两根 M.2 槽的，一律都会配置切换器。也就是说，假如你今天安装是10代 U， 没办法使用 CPU 直连的 SSD， 那它也会自动切换成走晶片组的，不会让第一条 M.2 槽荒废掉。综合整理下来，如果你是要购买 B560 的人，我会建议直接从 Pro VDH 这样等级的板子开始选，会经济实惠的多。而价位在3700多的 Bazooka， 在扩充性及规格上与 Pro VDH 差不多，但进一步去增加 BM3 的片的规模，从侧边来看是明显有厚度的，甚至已经达到 Z 版的等级，用在 B560 的板上我都觉得有些过剩了，所以在散热上没什么好挑剔。然后在外观上也更具有特色，这就是看个人的需求去做选择。不过是建议能够把 Bazooka 保护给拉到5年啊，这样子产品的定位和区隔会更加清晰一点。所以要经济实惠的话，选 Pro VDH 就 OK 了。那如果对散热及外观的要求更高，那你再考虑 Bazooka。好，那接着是投币头部分，4740元的价位，在 B 系列的板子里已经相当高端的，基本上已经接近入门 Z 版。那有些人可能会有疑问说，那我是不是直接买 Z 版会更好？啊，那我认为是不一定。Z 版相对 B 版来说，多了对处理器超频的支援。入门 Z 版为要去满足供电及超频的稳定性，所以在扩充性的丰富度上或是保护上，可能会给的比较基本。而高阶 B 版设计方向比较不一样，等于说像是 CPU 的供电，它一样会给足。像投币斗12项的 VCore 供电，日后要上 IC 也不是问题。而且高阶 B 版省去处理器超频这块的调教，让它可以更有资源的去完善其他部位的功能。比如像它的 VM3 的片有做延伸的设计，变成 IO 铠甲一部分，兼具散热和美观。IO 部分给到双 LAN， 其中一个是 2.5G 的速度，然后它要给一个 USB 3.2 Gen2 Byte 提供 20G 每秒的传输速度。对于有高速的资料传输需求，那这个接口相当于能每秒提供你 2.5GB 的频宽，等于一部容量 100G 的 4K 蓝光电影，只要40秒就能传完了。所以买贵 B 版不一定是亏，主要还是要看你的需求。然后板子的保护也上升到5年，如果你是觉得自己脸比较黑的，零件一过保马上就会坏掉会炸掉，那多这一年的保护，那个差别就很大了。机体部分就是挑个2条 8G 主双通道，你预算都有10000了，就不要跟机体过不去。16G 要应付大部分的使用场景，问题都不大。那我建议挑个3200就差不多了。高频机体对电脑性能帮助幅度没那么大，所以在预算有限的情况下，就不要花太多钱在这里。反正主机板最近超频，如果你买的机体体质不错，还可以自己尝试拉高频率或是降低时序，进一步的去逼出它的潜能。以目前机体的价格来说，因为受到气压壁挖矿的影响，所以现在价格比之前便宜的时候还要再贵了几百块。不过幸好是没有到缺货，还能买到，价格也还算是合理。那如果对超频没兴趣，或想要讲究极致的 CP 值，那我会建议你去虾皮挑个二手机体来用。大厂的 DDR4 8G 2400，800多可以买到，两条1600到1700块钱就可以解决了，还有终身保护，而且说不定手动调频一下就能上到3000以上了，省钱又好玩。那在硬碟部分，选择 SSD 是基本，啊大小的话，系统及 Office 等等会占用到60G 到70G。那如果装一些大型的软体或是几款游戏，
大概还会吃个100到 200G， 所以我会建议抓个 500G 会比较刚好，还可以留下一些空间当缓冲。然后可以优先选择 M.2 PCI SSD， 因为它速度快，价格也便宜，重点是不用整线。那至于额外的资料储存需求，需要更大容量或是机械硬碟的，就看个人的需求去做挑选。主要是机壳及电源的部分，因为这车预算是15000，所以我会把机壳电源的扣打捏总预算的五分之一以下，也就是3000块钱左右。机壳挑购基础风油即可，售价1000出。那通常我会建议有，除非你是对空间有所要求，不然一律挑 ATX 的就好，因为它的资源度好，选择性也丰富，价格便宜的也很多。而电源部分则是看你未来还有没有扩充，假如之后也没有要装显卡打算，那其实挑个350到400瓦电源就很够用了。那像我这次挑选的500瓦电源，等到日后如果显卡降价就可以直接买来装。500瓦大概可以装到 RTX 2060等级的卡等等，我也会测试看看。所以总体来说，我们的花费会落在15000接近16000，如果要加个记忆体或是要塞张中间游戏显卡都可以，弹性很够。那如果是客家战神派，把刚刚说到零件做个 cost down， 总预算可以进一步压到13000，而且性能基本不会减损，只是这样就会牺牲不少扩充性。如果你不是真的很缺钱的话，那前瞻派的菜单组起来还是会比较舒服一点。那接着就把我们零件给组起来。这次的组装非常快哦，撇除掉拍摄的话，其实大概半个小时内就组完了。最近组的都老是一些怪物级别的，这种是轻松多的。那说个题外话，我自己其实有个偏好，就是我不喜欢将 Micro ATX 的板子放在 ATX 的机壳里，因为这样装不是很好看，就像零件都集中在上方，而下半部看起来就有点空，有种头重脚轻的感觉。大部分的时候，我还是会挑跟机壳吻合的板子，在视觉上比较一体性。不过今天的预算毕竟不高，在讲求 CP 值的前提下，实用性是重点，所以这我就不估摸了。那我们开机进 BIOS， 这我们的硬体资讯都是正确的 ，CP 温度目前在49度。那这里的重点在于，这有一个 XMP 选项，有这个选项就意味着我们能对机体超频了。把它点选一下，主机板就会自动去读取机体的超频设定。这次我选的机体频率是3000MHz， 目的就是我要测试 B560 能不能超机体。那 F10 储存后离开，再次进 BIOS 后，我们的机体频率就上到3600了，非常方便。那接着可以关系统，进入桌面后，我们再次确认工作管理员，机体确实能顺利超上3600。那这里我就不啰嗦了，直接看这台电脑性能表现。首先作为关键的处理器性能，在 Cinebench R20 的测试中，获得多核3977以及单核541的成绩，相比前一代的10400都有着不错的成长幅度。虽然对比同为六核心的 560X， 两者间还是有一段差距，但考量到1400的价格骤降60%左右，并且又有提供内显，依然是划算。那内显 UHD 730的部分，在 Fast Track 测试里获得2114的图形分，要比 UHD 630进步 30%。虽然 30% 看似很多，但630的性能本来就不强。论物理性能的部分 ，UHD 730的性能一样是很弱，大概只有 GT 1030的三分之一，只能拿来玩一些入门游戏。但是它的强项在于影音播放部分，不啰嗦 ，8K YouTube 影片无压力播放，而且占用率还不到 30%， 相当舒服。这也是我为什么说它非常适合作为影音用途的原因。
那除了看影片之外，用它来做 Photoshop 的修图、调个色，或是用 Premiere 剪个1080p 的影片，都非常流畅。它基本上就是一台进阶文书电脑，足以应付绝大部分的使用需求。那还简单跑个游戏，这里就来跑个 LOL， 在 1080p 的解析度要调全开，帧率大概就是100帧上下。只是这也是 CPU 的温度差点把我给吓尿，直接给你飙到95度。那个原厂散热器真的是重看不重用哦。以它的规模来说，压 i3 差不多就极限了，所以我只好把散热器做更换，换成四热管的再试一试。重新进入游戏里面，这时候温度就好看多了，降到50度以下。不过游戏表现没有变好 ，UHD73 的性能差不多就这样子了。那我也很好奇说1400它功耗上限可以跑到哪里，所以我开了 P95 做烧机，结果测出来的功耗直接把我吓死。它前几秒可以飙到173瓦，然后接着在10秒后降到135瓦，即便用上四热管的塔扇，温度依然接近80度。Intel 这几年在处理器的功耗上真的是越来越怎么说，该说是无拘无束嘛。170瓦真的很鬼畜哦，跟官方标示的60瓦差了够多。那主要的原因还是在 Intel 它把加速频率的 range 给拉大了。140的基础频率 2.6GHz， 在这个频率下 CPU 确实是65瓦，但它的加速频率最高确实可以到 4.4， 从 2.6 可以加到 4.4， Intel 真的是把14奈米玩到走火入魔了。那为了测试140的游戏性能，所以我也把手上的 RTX 2060给装上去，再做一次游戏测试。首先一样是 low， 在相同设定下，这次就轻松跑满240帧了，玩起来的爽感很够，而且会产生一种推线变顺畅的错觉。那换成进阶点的游戏，像是这个《魔物猎人世界》，在1080p的解析度它要开高，帧率能跑到100帧上下，相当流畅。这时候 CPU 群的频率也上升到 4.2GHz 了，并且占用率还不到 50%。而在2077里面 ，1080p 的解析度它要开高，不开光追及 DLSS。2077对 CPU 的要求更高，而140同样能跑到60帧以上，并且占用率表现依然充裕。从游戏表现来看，140是足以应付市面上的所有游戏的。那以上就是今天的企划内容。整体来说，这次的配备组合确实展现得很不错 CP 值。140本身性能足够，搭配编解码能力强大的内显，在5000元这个价位带来说，真是香气十足。特别是在这个一卡难求的时代。那因为目前 AMD 那里也没有推出同价位的产品，所以目前上，如果你的初期预算在5000块的话，那11代 i5 就会是不错的选择。如果你有自备显卡的话，那也可以选择不带内显的 F 版本，价格会更加便宜。而且我觉得更重要的是 ，BU6 主机板正式加入机体超频行列，让 Intel 平价位的电脑更具有性价比了，也算是满足很多人的遗憾。虽然讲个老实话，有没有机体超频对性能的影响不会比 CPU 和显卡来大，但有时候这是一种KEYMOJI的问题。中低价位的电脑 ，Intel 用起来老是觉得绑手绑脚，这个不能动啊，那个不能抄。那反观 AMD 的阵营都已经玩到天上去了，所以这次改动也算是提供我们消费者另外一个不错选择了。那今天影片到这里，有什么问题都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我是环，我们下次见，拜拜。